行走中原，感受厚重河南。我现在所在的位置是河南省宝丰县赵庄镇的小黄村，在这里经过的时候，无意间发现了一座古代的石桥，看样子呢，像是元代或者明代的。这个桥呢，总共有三孔，在上游的位置安放的有兽头，下游的位置安放的有兽尾。这个兽头大眼一看呢，很像是龙头，其实呢它不是的，它呢是龙之九子之一的公父，头呢是呈扁状的。传说这个公父他善于戏水，所以常常被安放在桥头用来避水，又称避水兽。现在的这个功夫呢，这个嘴下巴的一部分已经是没有了，上方眼睛包括后边的这一部分呢，纹理还是非常清晰的。我们再去看看它的尾巴，它的尾巴呢呈蜷缩状，上方呢就像颗粒一样非常的饱满，而且长得有这种青苔，显得非常古朴。建造的时候啊，绝对呢不是只有这一组，我们通过这个就可以看出来，其实呢这也是一个尾巴的造型，那前方肯定对应的呢就有头，但是已经是不见了。我们端到这儿可以看一下啊，那就是刚刚的位置是头，这是尾，而这个桥呢，桥身呢就是这个功夫的身子，这样的设计呢是非常巧妙的。我们在上方看一下，整个桥的桥面呢最初是用15块大青石铺筑而成的，现在呢总共是剩了12块，桥面剩了12块，这下面呢还有2块已经掉下去了。那一块大的呢是丢失了，可以看上面压的车辙，当年呢也是经常走人。现在桥下的这条小沟小河啊已经是没有水了，但是呢依然还是可以过人的，只不过是变成了一条小道了。这个桥呢我是在宝丰的一些资料上没有找到的，也就是说它可能是没有被列入文物，也没有见过有文物保护单位的石碑。整体呢还是比较精美的，最起码这历史感是有了，希望能得到好好的修缮和保护。那这个视频呢我们就录到这里。